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萧川老师，欢迎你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哈。台北股市今天的盘，你会觉得好像上也不上不去，跌不太下来哈。那今天的盘呢，就比较偏区间了哈。好，不到哪里去，你说坏也还没有了哈。我们来仔细看了哈，今天的盘呢，最高啊就涨49点嘛，最低跌48点，就差不多上下空间最多就差不到50点。那目前的指数呢，大致上快接近平盘，小跌一点点了，对不对？好，那这盘要怎么解？好，我们先来看了哈。昨天我有跟各位讲哈，我认为在这个地方是最后逃命机会，代表这我昨天讲的内容嘛，对不对？好，那你今天可能会笑我啊，老师最后逃命盘也没大跌啊，对不对？好，因为今天的盘就横在这里嘛，对不对？好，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到，当今天台北股市啊指数没有什么空间的时候啊，那个下跌的加速比上涨的加速都还要来得多，而且以目前的成交量来看，收盘现在顶多2500、2600而已啊，对不对？所以呢，当你下跌的加速比上涨加速多，然后呢量又缩，这就代表的说，很多股票这波的反弹应该差不多了啦，很多股票上不太去了，因为你没有量嘛。那当然了，如果说这个盘的指数再多跌一点的话，那下跌的加速一定有一堆跑出来。那重点是这个盘会不会跌嘛？对不对？因为我昨天跟大家讲啊，最后逃命机会啊，这盘到底会不会跌？好，那各位。我们直接来做分析了，好，因为我跟大家讲，我们的节目可能会跟其他老师不一样，好，我们不会说每天拿那个什么涨停板，然后每天拿那个创新高的股票给你看。我说句实话，那对你来讲没什么太大意义啊。为什么？3不5时就蹦出一个涨停板，3不5时就蹦出一个涨停板，整个市场全部讲的都是一样啊，那对你有什么帮助？都拿已经上去的股票他来跟你说啊。所以我说哈，有的时候呢，我们去看这个盘的时候，一定是有它的。涨跌一定有它的理论依据了，好，那我在看这种盘的时候呢，我跟其他老师不一样的地方是，我是从国际观的这个角度里面，我来看这盘棋啊，到底这盘棋我们要怎么下了？好，那到底什么叫做国际观？好，我们来仔细看哈。昨天我有跟各位讲过哈，我的理论依据到底在哪里？如果你有看节目，你应该很清楚。好，我们就从整个国际股市到现在的为止的发展，我们来看。你会发现到昨天美国股市啊，其实空间也都不大，而且道琼跌100多点嘛。你说老师那个什么科技股那费半就算涨也是在平盘啊，高科技股也都没有什么动嘛，对不对？看今天亚洲股市呢也都还好啊，都出现下跌嘛，对不对？除了日经有上涨。好，昨天美股为什么它涨不上去？你注意看哦，这是北海布兰特原油哦。昨天再涨1.1%，再创新高。我们昨天在跟各位讲的时候，我就说，它还没有创今年新高了，差一点点，对不对？结果到昨天的时候呢，北海布兰特原油它创今年新高，然后呢，西德州原油其实在昨天的时候已经创今年新高嘛，昨天再涨0.8%，结果呢，今年油价全面都在创今年新高，对吧？好。那创新高代表什么意思？通膨一律再取，有没有？到底有没有通膨嘛？因为现在市场上比较关注的是你到底还有没有通膨？你接下来联准会主席这个地方会不会就不升息了？对吧？我就说这个东西你用猜的是没什么太大意义了。那我们就直接去看到底有没有这个通膨的问题嘛。所以呢，当油价再创今年新高哦。所以呢，现在这个整个通膨的疑虑已经开始在出来了，所以就造就什么？美股现在也开始在那边走震荡了，亚洲股市也是一样啊，对不对？好，那油价到底会不会再涨嘛？搞不好涨一天之后，明天开始大跌。好，各位想太多了。我为什么想太多？因为如果我们就从油价的角度里面来看，昨天我上节目的时候，我就跟大家讲沙烏地阿拉伯跟俄罗斯它原本把那个减产的协议把它定到10月份了，对不对？那结果呢？昨天油价继续在往上攻是什么？他们把它延到今年年底。那我问你如果延到今年年底你觉得它只是昙花一现吗？而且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好，昨天我也跟各位说过还有一个很支撑油价上涨最大因素在哪里？美国是用油最多的国家它现在的原油库存创1年以来的新低它要不要补那个油是不是？所以你就会发现到整个油价到今天为止都已经在创今年以来的新高。
那市场上呢已经在看呢，再怎么样年底之前应该在上100啊，我觉得那个几率非常大。为什么？当冬天的时候呢，天然气又上来啊，天然气又跟油价有关啊，对不对？除非你今年是暖冬嘛，所以呢，整个油价一路上涨，会带动整个物价往上攻。OK， 好，这没什么问题了哈。好，我们慢慢再来推。那当你整个油价上来之后呢，就代表着说，因为看起来通膨好像你要压下去，好像很难哦，搞不好会起来，对不对？好，所以它又带动什么东西？你再仔细看，美国10年期公债殖利率昨天涨了1.8%，已经收在4.26%。昨天我在这个时间点，我上节目我就跟他讲，我看到的美国公债殖利率它已经开始涨上来了。我记得我昨天讲是涨0.8%嘛，对不对？到收盘的时候它涨1.8%，再涨上去。好，那因为这根 K 线啊，那个可能图的问题它没有显现出来，我用这个，我用30年的公债殖利率给大家看，现在不是只有10年在涨，30年的公债殖利率呢涨了1.7%。朋友，你有没有发现到？这公债殖利率好像快创新高了，它之前已经在创今年新高了嘛？那到现在为止呢，离前高只差一点点了，好像要再创新高，是不是？那我问你啊，油价继续涨，你觉得公债殖利率会不会再继续攻？答案应该很清楚嘛，对不对？我一直跟他讲，我们现在是用逻辑去推了。如果我哪一个环节你觉得说老师你乱讲不对，好，那没关系，你就当我所有只要逻辑不对，后面的结果都不对了。如果哪一个环节你觉得不对，好，你就不用听了嘛。但是到目前为止，我们合情合理的去推销这个盘势嘛，对不对？好，油价上涨，公债殖利率又要快创新高了，所以它又去带动什么东西？你注意看哈，你看那个你看那个美元，美元有没有创新高？有啊，美元又创新高了，对不对？好，那各位，当美元创新高之后呢，你应该很清楚了，这个东西对股市是不利，尤其对其他应该说亚洲股市是不利的。为什么？因为它会造就整个亚洲股市的汇率是贬值的嘛。所以呢，你有没有发现到？这个东西又在贬了。现在离前低31.98，现在31.95啊。你觉得有没有机会再创新低？自己去猜了，我不能讲这个。你看，因为几率都很大嘛，对不对？好，当美元又让你看到再创新高啊，美元跌不下去啊。你这个东西呢，看起来好像前面的低点好像不是低点啊，是吧？所以又造就什么东西？外资绕跑，连2个月净汇出，有没有？8月外资汇出了58.13亿美元哦，是2011年，现在2023年哦，现在是2011年史上第5大。外资进场了没有？没有。好，外资没有进场。那你再回头来看嘛，我之前就有跟各位讲过了，你有没有发现，来到9月份的台指期啊，外资都不翻多虽然没有让你看到什么空单急速大增啊，但问题是它都没有再翻多现在为止空单还是持续啊，对不对？所以呢，当你整个台北股市，你现在等于外资的买盘已经没有了嘛，当外资买盘没有的时候，那我问你台北股市量缩啊。合理啊！问题是，如果这个盘台北股市缺乏外资的买盘的话，你去试想外资如果说要进场去买，他都买什么？都是在跟你买全指股啊，对不对？你这个盘你全指股就不动啊，你全指股不动，我问你台北股市怎么攻？你又量缩，我问你要怎么攻？所以呢，现在的问题卡在哪里？就是说因为你现在整个油价上来嘛，而且呢，现在目前看起来，因为沙烏地阿拉伯跟俄罗斯要把那个减产延到12月底啊，所以那个油价你说只涨1天，只涨2天，不可能可能涨多整理一下还会继续攻啊，那这东西不就去带动整个通膨嘛？所以呢，你说到底这个联准会它后面会不会升息这个问题，我想那个变数真的很多啊。所以呢，当这些资料全部出来之后呢，你再仔细看这是今天盘中的时候有2位了有2位联准会的官员，一个叫做沃勒，一个叫做什么克里夫兰的银行总裁叫做梅斯特。我们先看梅斯特他这边讲联准会可能需要进一步升息。
如果政策收得不够紧，会让我们付出更大的代价。为什么？如果你不升息了啊，如果通膨起来，你后面你给它起来，你后面更难压，那问题就会更大，对不对？好，第一个说要升息，那第二个呢？他说最新一轮的经济数据啊，让联准会有空间去思考，是不是还需要再次升息？那到底升不升息？大家就那个意思就是在看经济数据嘛。好，我们就说了，你直接看油价就知道了嘛，对不对？好，那他有暗示啊，可能9月维持利率不变，可能是已成定局，对不对？好，那各位，我之前就有跟大家讲过啊，我说我希望你9月赶快升一升就不要升了嘛，我们不要再一直受到这个东西去干扰，对不对？那问题是你现在9月不升息，我就说你有把握11月1号、12月13号它不会再升吗？好了，如果这个地方你不升了，然后呢，等到那个油价到12月底嘛，减产到12月底嘛，如果你真的让整个油价一路飙上来，好，11月发现不对了，我赶快再来升息1码。我跟他讲哦，如果你没有压下去的话，搞不好你12月还要再升息1码。那我问你啊，现在这盘怎么看？好，我昨天是这样我现在跟你讲的东西也是我昨天的理论依据嘛，对不对？我说这里是最后逃命机会啊，我昨天讲内容就这样，对不对？当然你可能会回答我说美股又没有大跌，台北股市也没大跌啊，那现在只有小跌13点而已，还好啊，是不是？好，各位我们这么说了，一个是属于油价带动的通膨，那你现在呢，公债殖利率也上来了嘛，美元也上涨嘛，这是跟通膨有关的。然后呢，另外一个就是，股市好像没有什么跌啊，对不对？我可以跟大家讲这两个东西啊，一个代表通膨，一个代表股市。这两个东西啊，它是反向的关系啊。当然，你就会看到说，看起来好像油价起来，把通膨有带起来。那个股市呢，好像没有跌，对不对？我跟他说在这个地球上面，这两个东西啊，它不可能全面上涨，它也不可能全面下跌，一定是一个涨一个跌，一个跌另外一个涨。那我问你们，接下来你觉得通膨会上去，还是股市会上去？还是说通膨会跌下来，还是股市会跌下来？你觉得嘞？对啊，这两个不可能同时发生啊，在这地球上不可能啊。你觉得到底是通膨会跌下来，还是股市会跌下来？你思考啊！我会跟他讲，我逻辑推给你看啊，你也不用问我答案嘛，我一定跟你讲的既然油价都还会涨，怎么可能会通膨会下来？所以你反而要预防什么？会不会通膨这个地方真的让你看到哇，油价一直涨，然后呢，这个东西通膨下不来，结果股市开始跌，你懂我意思啊？所以为什么我昨天就跟你讲说，这个盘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啦。每个人都是叫你买嘛，我跟你讲叫你买的几乎是每天都叫你买啦，没有一天不叫你买啊，你赶快买，你赶快拉回买，要不然你就是再买之后来不及，就会来不及，对不对？好，那各位，我从7月份开始我就叫你不要买。我先讲这个市场应该只有我在这里叫你不要买股票，而且我从7月开始讲。我不是说从那个去年10月份台北股市大涨起来之后，每天跟你讲空，每天跟你讲空没有之前从低档我们是一路做多同学讲，我是一路做多到了这个地方，我跟你讲，你开始要把资金留下来，对不对？那当然，你现在会怀疑指数有没有大跌就是那到底不认同，我不认同那个通膨会跌下来你不认同通膨会涨上去，那当然就股市要涨了。那如果你是这么认为的话，我建议你你赶快买了。既然通膨都要下来了，那股市一定上去因为这两个它不可能同时同涨同跌在这个地球上面了，一定是一个涨一个跌嘛，要不然就是一个跌一个涨你要压哪一个？你自己压我跟你讲你要买你就赶快去买，没有关系我跟你说了，这市场大家都在买，只有我叫你不要买。所以呢，就算你今天买了赔钱了，也不足为奇因为一堆人都在赔对不对？搞不好你出去跟朋友聊天的时候，还可以跟人家比什么？我看谁谁输的多嘛。懵呆那是你的钱，你要这样比你就稍微思考一下。好，那再来呢？这盘走到这个时间点的时候，我还是建议各位我们所有的操作一定有准则在了，因为
那个钱是你赚来的钱啊！我跟你讲，你那些钱不可能说你1个月、2个月就赚了几百万或几千万嘛，你累积了多少年的心血在这里啊？所以我说我不能去乱用你的子弹嘛，我们一定要用到最确切的时机点啊！所以呢，我叫你把资金留着，是因为后面我是要让你赚大的了，不要为了那个赚那个一点点小钱，结果呢偷鸡不着蚀把米，赔更多啊！所以当时我们在8月30号我就跟各位讲过做多的条件了，对吧？什么叫做多条件？我很多资料我都写在 LINE@ 里面，然后呢，我盘中就发给你，好，你没有时间看节目都没有关系，内容我都讲得很清楚啊。一个是公债殖利率破3.98，现在没有破还继续涨；一个是美元呢要破103嘛，才代表说这个地方是头部确立，它要跌嘛，对不对？那结果呢，美元没有跌，它继续往上勾。到现在为止，这两个没有一个让我看到说，这个好像通膨应该是差不多快到顶或结束了，没有啊？怎么做？啊，今天涨那个你也有，那个涨那个你也有，每天就是突然跑出来一只涨停板，几乎讲法全部都一样啊。那我问你们，你老师有国际观吗？他有理论依据吗？能够跟你讲出一个理论依据，到底这盘要不要涨？这个你这地方你要不要买？我跟你说啊，只有我一个了，你也找不到第二个了。所以我还是建议各位啊，通膨你还是谨慎点吧，因为到现在为止一堆股票真的是跌翻天嘛。我前2天跟大家讲过啊，这叫温水煮青蛙，对不对？温水是什么？是大盘啊。你看到盘没跌，你觉得啊我的股票应该有机会，但是一堆股票已经跌到已经没有办法解决啊。你现在只能寄望说啊，这盘不要跌。如果说这盘就跌下来了，那股票根本就没希望，真的。到最后会发生什么状况？我之前有跟大家讲过啊，如果这盘一跌下来的话，你还是要注意融资断头的问题啊。为什么？你看哈，因为台北股市从8月中以来这一段啊反弹起来的时候没有量嘛，没有量的过程里面呢，融资就增加了70几亿啊，散户一直买，一直买，一直买。当你会跟我说啊，老师那个投信也买啊，是不是？我跟各位讲过啊，你看投信一直买啊，我跟大家讲过啊，投信是谁的钱？那不是他家的钱啊，那都是散户的钱嘛。所以呢，这整个买盘你全部都是散户进去买的啊，对不对？如果是自己的钱，比方说自营商好了啦，自营商是属于券商的钱嘛，对不对？你们看自营商跑得比谁还快啊！外资也算是他自己的钱了，虽然是海外的一些基金有关了，但也算是他自己的钱了，因为跑得更快啊。为什么？因为这不是让你看到了吗？外资绕跑，连2个月净汇出史上第5大量，所以啊，这全部都是你的钱呢。如果这个盘一跌下来呢？我说那个融资追缴的问题，它没有办法解决。那你问我说啊，老师，那这个盘今天到底那个个股要怎么做？我跟大家讲了，我今天不会去点台北股市任何一档股票出来了。很多老师啊，他一定要赶快把那个股票拿出来，涨停板啊，这个创新高，我那个又涨停板，我那个又创新高，他在塞这30分钟的节目。如果他不讲股票，他不知道上节目怎么说了。我只能跟你讲了，因为老师没有比你厉害到哪里去而已啦，只是就每天拿涨停板，涨停板，涨停板，就是这样跟你说啊。我今天不会拿任何一档。因为现在我随便拿一档，就是一堆股票就已经跌翻天了嘛，那做头的又一堆啊，我没有要在你的伤口上撒盐了，真的我没有要在你伤口上撒盐。当然你不愿意信我也没有关系，我就说你赶快买啊。通膨跟股市不可能同涨，不可能同跌，一定是一个涨一个跌，或一个跌另外一个涨，是不可能同涨同跌在这个地球上面啊。你觉得到底哪一个会跌下来？你认为说那个通膨会跌下来，你要赶快买，你要赶快买，反正大家都在买，你跟着买一点也没关系啊，赔钱也没差，大家都在赔有什么关系？就像我刚刚说的，出去跟朋友聊天说，哇，你股市赔多少？我在股市赔多少？大家来比那个赔多的嘛。我说神经病，你干嘛要这么做？对不对？好，接下来个股你要注意什么？好，各位我们仔细看哈。我说我今天不会拿个股出来说了，但是美国股市要特别注意哦，哈。因为我今天在 LINE@ 里面有写一个状况哈，你注意看哈，现在整个高科技股来到这个时间点的时候，它到底能不能过前高？
通膨起来，我觉得你要过前高很难。就像我刚刚理论说的，通膨跟股市不可能同涨同跌，对不对？好，那你要留意哦，如果高科技股来到这个地方，它没有办法再过前高，反而这地方开始压回的话，只要它一破月线的话，我跟他说，这个头肩底，它就完成了。所以这个地方反而你要预防它是不是在做右肩呢？如果这头肩顶给它完成之后啊，只能就整个大头部都出现。我跟你讲，后面呢很麻烦啊，这两天一定会拖累台北股市啊。然后你再从整个个股的角度里面来看，你看哈，这是 NVIDIA 辉达的股价呢，昨天几乎收平盘嘛。这次公布财报之后呢，你会发现到啊，中间稍微创新高就下来了。到现在为止就一直横盘区间，而且开始都量缩，有没有？开始都量缩。那我跟大家讲哈，它现在的月线位置在456了，好456，它昨天收在485，也就是说目前大概只差个30块左右。如果它跌破月线的话，这上面将近快1个月，最起码2个多礼拜的套牢头部出现。那如果说这个都跌下来的话，我昨天有跟他说过。我说我今天不点股票出来，我不要说啊，老师你打击我啊，老师你在那边拿我的股票出来讲，我说不需要啊，盘就是这样子啊。什么叫败相眼线？因为那个通膨根本下不来啊，搞不好还会起来啊，所以我认为那个风险正在加重啊，卖不卖随便你，你要买也随便你。但是我跟他说过啊，NVIDIA 都上不去 ，AMD 的股价这波根本就没有上去嘛，对不对？啊，你那个。博通的股价呢，前2天跌了5%多嘛，啊，这2天呢还没有上去啊，所以很多个股已经开始在高档震荡了。所以呢，如果美股都这个样子，啊，你说台北股市这里要一直飙一直涨，然后呢，这地方我有标股，去吧，真的，我能力有限，我只能保护好我的会员啊。你不愿意听，那也没有关系，我说过了，反正涨跌谁能看嘛。你有你的理论依据，你就去买。可是我还是建议各位啦，那个资金都是你的啦，好不好？我今天没有拿任何一档股票来跟你说啊，啊，到底是不是要该注意到风险？你稍微思考一下，好不好？但是我还是建议你哈，因为这地方如果说你赔多，或者是你做错的话，到明年2月过年会很难过。好，所以呢，我现在有一个过好年计划50%付到明年的封关。那你今天认同的，欢迎你再来电咨询，好不好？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回来。27810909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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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7810909韵达投顾真心照顾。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专业、智慧、经验、负责，用最严谨的态度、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韵达投顾真心照顾，0227810909 27810909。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好，欢迎回到现场哈。台北股市，我昨天已经跟他讲哈，这个地方是最后逃命机会，好，到底要不要卖哈？我觉得你自己决定了哈。但是你注意看哈，今天尾盘已经开始在杀尾盘了。好，已经开始在杀尾盘了哈，因为整个通膨的问题到现在是没有解了，所以呢，很多个股我还是提醒你，因为赚那1-2块没有什么太大意义了哦，保留现金是为了要赚更多。好，那这个时间呢，不要让你的损失一路扩大，因为这关系到你能不能过好年了。好，所以呢，你认同我们的操作，持股不知道怎么处理的，你再打电话进来，好不好？那也欢迎各位加入我们这个过好年，服务到明年封关的计划，欢迎你来电咨询，明年见，拜拜。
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